这把牌不错，今天晚上兄弟我呀又赢了，这几天你们可没少输我了。只见村民两手在半空之中动着，就像手里抓着扑克牌，嘴里还搁那白活呢。张丽娟此时是终于明白了，丈夫每一天晚上都是到这坟地里打牌来了，可是丈夫面前什么都没有，她呢是在和谁打牌呢？而躲在张丽娟身后的儿子也探出头来，往荒坟那里就查看了起来。定睛这么一看，怎么了？你看见什么了？他注意到躲在身后的儿子好像很害怕的样子。就儿子，你是不是看到什么了？我看到爸爸前面坐着一个可怕的人。儿子小华声音颤抖地说，看到爸爸对面坐着这么一个极其可怕的人呢。是一老人，眉眼中眼眶那里都是两个黑洞，正在和爸搁那玩牌呢。这事儿发生在河北省安国市一个叫张庄村的这么一处地方。这都几点了，你怎么还不睡觉啊？晚上大概是9点多的时候呢，张丽娟催促儿子小华，你早点给我上床睡觉去啊。不行，我要等爸爸回来我才能睡呢。儿子小华说要等爸爸回来他才肯睡呢。你爸爸呀，他也不一定几点能回来，小华乖快点睡觉因为第二天我得上学。不行，我要等爸爸回来我才能睡觉呢。儿子小华当时说要等爸爸回来他才肯睡呢。孩子哄睡着之后张丽娟看了一眼墙上挂那挂钟，已经快10点了，丈夫崔明这可还没回来呢。她的丈夫是做药材收购生意的，早上出门去看货，说好了吃晚饭的时间呢他也就能回来了。可是这都10点了，也不见崔明回来。张丽娟当时不自觉的就有些担心了。又等了一会儿之后，还是不见崔明回来，她也就准备着先上床睡觉去了。可是刚刚一转身之后，就听见院门响，心说我的天哪，总算是回来了。果不其然，嗤的一声，房门这么一开，丈夫崔明就走了进来。张丽娟当时正想上前发段牢骚，突然发觉丈夫有些不老对劲儿了。这眼前的崔明精神变得萎靡了起来，目光呆滞而且周身上下这怎么全都是土？跟谁打架了？哟，你这上哪儿弄这么一身土你是不是又喝酒了呀？张丽娟当时走上前去，抓住了崔明的衣襟之后，就问崔明，你是在哪儿弄的这一身土是不是又喝酒掉沟里去了？哪知道崔明当时并没有搭理他，径直朝里屋就走过去了。这张丽娟就更加觉得奇了怪了往日里呢，崔明在外面喝酒晚归都是嬉皮笑脸的，和自己又认错又赔不是的。今儿他怎么像换个人似的呀？你怎么鞋也不脱，这衣服也不脱，直接上炕你崔明当时进了屋之后，也不脱衣服了，也不脱鞋子了，就这么带着身土钻进被窝里，搁这呼呼大睡呢。张丽娟当时推搡着叫了几声之后，这一看拉倒，叫不醒，心说这人今儿这怎么了这是没办法，她只能是帮崔明把满是泥土的衣服和鞋子给脱下来，带着满心的疑惑上炕去了。而此时大夜来了，这一晚上倒是没发生什么事情崔明，你快起来，把孩子送学校去。到了第二天早上，张丽娟小叫崔明起来，把孩子送到学校去，可是叫了好几声，这崔明也不起来崔明还想再叫呢。只见崔明把被子往头上这么一蒙，只顾着呼呼大睡了，完全不理会这张丽娟呢。没办法，张丽娟只能是自己个儿先送孩子去学校去那个什么了，去把孩子先送去学校，到时候再说吧。快叫你爸爸起来吃饭了。白天张丽娟又试着叫了崔明好几次，可崔明呢就是呼呼大睡，就是不起来。张丽娟当时以为崔明是出门办事儿累坏了，也就由着他睡去了。一直到了晚上，张丽娟做好了饭之后，让孩子去叫崔明起来。这晚饭倒是可以吃了吧，能吃晚饭了吧这个哎呦我的天你可算是醒了宝宝。这回崔明起来了之后晃晃悠悠的就走到了这饭桌跟前了儿
子叫你呢，你倒是言语一声啊！张丽娟和孩子和他说话呢，他当时也不搭理，瞪着个眼睛盯着桌子上那饭菜，跟着直流口水，饿坏了这是。端起了饭碗之后，张丽娟就看那个崔明呼哧呼哧往嘴里扒拉饭呢。当时他就这么看着，这崔明这个样子，感觉那根本就不是自己个儿的丈夫看他那副吃相，更像是饿死鬼在投胎一样。哎呦我的天啊，你慢点吃，别噎着，这又没有人跟你抢。看着崔明吃的又快又急的，张丽娟就怕他噎着，一个劲儿扔着他，你慢点吃吧。哎，你干什么了？你怎么饿成这样啊？可是无论张丽娟怎么说怎么问，崔明就是闷头猛吃。片刻功夫，桌上的饭菜让崔明就一扫而光了。哎，外面天都黑了，你去哪儿啊？吃完饭之后，崔明把碗筷往桌子上这么一放，起身就奔外走。这张丽娟一看她丈夫这是要出去就问他：你上哪儿去你啊？崔明像是听不见一样，开了门就开始往外走崔明，你到底怎么了？你回来呀！她觉得丈夫的表现实在是很反常也跟着呢就走到门口，大声的叫着崔明：你回家去吧。妈妈，我害怕。看着丈夫的背影，张丽娟感到异常的陌生那是自己和她丈夫吗？难道说是她经历了什么才能变成这样吗？想想拉倒，不放心，她就想着跟出去可是儿子在后面说爸爸的样子让她害怕了。张丽娟当时也不放心儿子一个人在家，没有跟出去，搂着儿子站在门边，想看看丈夫出了大门，却并不知道丈夫这是要去哪儿张丽娟把孩子哄睡着之后，自己完了，睡不着觉。她辗转的猜测着丈夫到底是怎么出门，做了趟生意回来就变成这样了呢？她要等丈夫回来问个清楚此时此刻，张丽娟满脑子想着，忽然听到房门响了知道是丈夫回来了，就从那炕上直接坐起来了。果不其然，是丈夫崔明回来了。就见崔明目光呆滞衣服上又满是泥土，又不知道上哪儿滚了一圈，这又回来了崔明你这去哪儿了？大爸，你说你到底怎么了？你跟我说说。赶紧迎上去，轻声细语就问崔明是不是在外面遇什么事儿了？有什么难言之隐？晚上出去你到底干什么去了？能不能跟我说说，我好帮你分担一下，咱俩不是夫妻俩两口子吗？而崔明对于张丽娟的话充耳不闻的，自顾自的到炕头之上倒头又睡了，不理他。张丽娟这一看也没再叫醒他帮他把满是尘土的外套这就给脱下来了。当时呢温馨想把衣服上的尘土咱抖一抖，第二天好洗一洗，可这一抖了，发现在那衣服兜里装了好些钱当时断定了丈夫出去应该就是赌钱去了，可是转念一想，丈夫以前也没有赌钱这毛病也不会跟谁学的呢。可是等他把兜里那钱看仔细了，不由得是一惊这兜里装的可不是真钱，而是鼓鼓囊囊的一沓子什么呀？冥币。这可把张丽娟吓坏了。丈夫晚上出去不知道干什么去了，现在呢又带着大把的冥币回来，张丽娟确信丈夫一定遇到什么事儿了。手捧着冥币，心想这玩意儿给死人用的，怎么装丈夫兜里了？这怎么个事儿呢？再回想这么一想，丈夫这些日子里那反常举动，张丽娟当时打定主意了，第二天跟着丈夫看看他晚上出去到底是干什么去了，她得看看她也没怎么睡好觉，一直挨到了第二天之后，果然丈夫崔明还是和前一天一样睡到了晚上，起来之后呢一言不发，吃饱饭起身开始奔外走过去了。张丽娟锁好门之后，带着儿子一路就跟踪在了后面。崔明并没有任何的发现，有人跟着自己摇摇晃晃的出了村了，奔一片荒坟溜溜达达的这就去了。而张丽娟看着丈夫所走的方向正是村里的那坟地。崔明径直走进了一片树林之后，树林后面就是坟地。
晚上荒无人烟，村民走进了一个荒坟前面，这就停住了脚步了。这什么呀？这一荒坟，墓碑只剩下半截了，坟包也快平了，四周围长满了荒草，应该是无主的荒坟才对啊。而张丽娟呢，躲在一块墓碑的后面，观望着丈夫的一举一动啊。就见丈夫在那荒坟前面盘腿坐下来之后，两只手在面前就这么舞动着，那动作就像是在玩那扑克牌一样。哎，我跟你说，我这把牌不错，今天晚上兄弟我呀又赢了，这几天你们可没少输我了。只见村民两手啊在半空之中舞动着，就像手里抓着扑克牌，嘴里还搁那白活呢。张丽娟此时是终于明白了，丈夫每一天晚上都是到这坟地里打牌来了，可是丈夫面前什么都没有，他呢是在和谁打牌呢？而躲在张丽娟身后的儿子也探出头来，往荒坟那里就查看了起来。定睛这么一看，怎么了？你看见什么了？他注意到躲在身后的儿子好像很害怕的样子。就儿子，你是不是看到什么了？我看到爸爸前面坐着一个可怕的人。儿子小华声音颤抖地说，看到爸爸对面坐着这么一个极其可怕的人呢。是一老人，眉眼中眼眶那里都是两个黑洞，正在和爸搁那玩牌呢。听儿子这么一说，张丽娟心里可就害了怕了。都说孩子的眼睛干净，是能看到一些脏东西的，对吧？再想想丈夫这几天的举动，这不就老被人说的上鬼迷了吗？老被人讲鬼迷了人和梦游是一样的，根本不知道自己搁在这儿做什么呢，也不不能当场把这人叫醒。张丽娟看着丈夫当时那德行啊，不就让鬼迷了吗？正常人谁大半夜的跑到坟地里来干什么来呢？没见鬼，半夜找刺激啊！张丽娟当时也没去叫醒她丈夫，而是带着孩子回娘家了。张丽娟的娘家离得也并不是很远啊。到了家里，见过父母，哭着把丈夫这几天反常举动啊，就讲述给她父母听了。哎呀，翠明这样，不就和前些年老张那儿子一样啊？她父母听完之后想起来了，本村前2年的时候也有过这么一件事情，一位姓张的年轻人让鬼就给迷惑了。这个，那你还记得是怎么破解的吗？听说村子里发生这样的事儿了，张丽娟忙问这种事情，那该怎么破一下呢？怎么破解？老头子，你当时不是在场的吗？我想想啊，张丽娟的父亲当时也是在现场的，得用一根新的针找上这么一根红线，穿到针里，然后在他睡着的时候把这红线绑在他那手腕之上，针扎到头顶的墙上，这魂儿就给绑住了。早上让他自己醒过来，应该就没什么事儿了。父亲当时回忆了一下，就说了，当时老张儿子让鬼迷了，他家里人呢就请了一先生教了一方法，父亲还记得特别的清楚，就是把那个方法原原本本的跟张丽娟就说了这么一遍。行吧，你二老这就回去吧，路上多夹着点小心啊。知道怎么破解之后，张丽娟牵挂着丈夫的安危，也没有在娘家多做停留，带着孩子匆匆忙忙的这就回家去了。到了家之后，张丽娟在针线盒里找出了父亲说的那针和线，都准备停当了。先把孩子哄睡着之后，自己躺在炕上干嘛呀？装睡，等待着她丈夫回来。等到大概是10点多钟的时候，就听到房门又响了。当时我天宝也没起来，就眯着个眼往后就看了看。丈夫和前2天是一样的，魂不守舍的，晃晃悠悠的直接就走下来了。等丈夫上床睡下熟了之后张丽娟才悄悄的就爬了起来，用事先准备好那红线绑在了丈夫那手腕之上了，又把穿好红线的针插进了丈夫头顶的那柜子之上。张丽娟按照父亲教的方法操作了一遍，又仔仔细细检查了一下有没有错的地方，这才又睡回到炕上去了。而此时
我晴天泡芙也来了。此时此刻的张丽娟躺在了炕上，时不时回头看着丈夫。这个办法用在别人身上可能也许是管用的，可是用在丈夫身上却不知道这行不行啊。这一晚上张丽娟可没睡踏实，一直到了后半夜才迷迷糊糊的这就睡过去了。儿子，起床啊，上学要迟到了。第二天早上，熟睡当中的张丽娟被人给吵醒了，睁开眼睛一看，是丈夫崔明在催促着儿子快起床，咱们上学去吧。这都几点了，你怎么还不起床啊？这让张丽娟喜出望外啊！这眼前的丈夫已经变得和往常一样了，看来父亲说的方法起作用了。爸爸，你好了。小华爬起身来，看着爸爸像往常一样叫自己起床啊，很是高兴，就问爸：你这终于好了，不梦游了？好了？啥玩意儿好了？这一问的崔明一头雾水啊，完全不知道儿子这话什么意思。问儿子，这什么叫好了？哪儿好了呀？这前2天的事儿你都不记得了？张丽娟也问崔明，这几天做的什么事情，是不是你什么也不记得了？啥事儿啊？我昨天晚上回来我就睡了，咋的了？崔明说他出去干嘛去了？收账。昨天晚上呢很晚才回来，直接就睡着了。早上起来之后叫儿子起床上学，没有做别的任何的事情啊，这怎么就好不好的了？这怎么？张丽娟就把这几天发生的事情原原本本的给崔明就讲述了一遍。崔明听了之后也是吃惊不小，但是却对这几天的事情毫无任何的这记忆